所以对于今天的结果满不满意？满意，非常满意。Hello， 大家好，我是小新，今天我来到了湖南永州道县，在我身后呢，即将进行一场非常盛大的龙舟比赛。200余条龙舟，近7000名队员将在这里展开非常激烈的角逐。不仅如此呢，这次活动还申请了吉尼斯世界纪录。听到这儿，我已经迫不及待了，就让我们一起来见证这一激动人心的时刻吧。随着鼓声的响起呢，龙舟如箭般的射出，队员们齐心协力，展现出了非常惊人的速度。在观众席呢，他们的欢呼声也是此起彼伏，一起在为选手们加油鼓劲。我们可以看到，在一艘龙舟上有着24名选手，在船头有一人掌头，这掌头人也非常有讲究哈，一般来说必须是在村中德高望重或者是名人学子。比赛的时候，我们彩头的这一位是一个船的指挥，就是指挥着全船的基本动向。掌头人非常关键，同样鼓手也必不可少。全船中间的鼓手会根据掌头人的手势来调整自己的鼓点，统一划桨节奏，使动作更加整齐划一。而两侧划桨的大多数则有一个统一响亮的名字，扒手。现在年轻人的话，我们训练的话，每天的话要跑步吧，每天5公里，基本上我们都是在健身房跑完步，做完以后，然后再下水训练动作。除了扒手，龙舟也是制胜的关键。众所周知，龙船的头呢，一般都是以龙眉造型，但是道州龙船它除了传统的威风八面的龙头之外呢，它还有虎、凤、麒麟等其他的造型。这些明艳的色彩配上萌萌哒的表情，似乎少了点杀气，但是呢，他们在竞渡时刻同样如同离弦之箭。我们这个虎头起源于宋朝，传承下来到现在，我们一直都没有改变。因为给我打起的龙舟苗语啊，总是啊，它有不同的颜色，龙舌苗舌嘛，还有每种颜色都跟我们打的老的传统苗语。颜色老传统定下来。我们可以看到，其实每条船的造型都非常独特，当地人呢告诉我们，这叫做箭头之村，就是见到一艘船我们就知道这条船的参赛代表队是哪支队伍，其实这也代表着当地的一种特有的宗教信仰和文化标识。因为我们每个庙的话，白龙庙的话就打白龙，他们防龙庙就是防龙，每个庙龙头都跟庙走的，我们当地人的话一看就知道是哪个地方。拿到了小组第一是什么感受？我们训练时候也没会想到会是小组第一名。所以对于今天的结果满不满意？满意，非常满意。道县龙船习俗至今已传承千年，2021年被列入国家级非物质文化遗产代表性项目名录。据悉，由道县人民政府发起挑战的参赛人数最多的龙舟赛团体吉尼斯世界纪录称号，最终结果为212艘。为中国新添一项全新的吉尼斯世界纪录。